所以我在想哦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全民都在学英文，我在想我是不是应该去学英文？然后有时候我在路上留意一些补习班嘛，你知道，有些什么美语补习班、英语补习班，他们招牌都很特别。像我今天看到一个美语补习班嘛，它上面有挂布条，上面写说它是美语界的台积电，就是美语界的台积电，是怎样？里面学生要轮班吗？里面的学生要爆肝念英文，每天看不到白天的太阳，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东西吗？到底什么东西啊？那我看里面的学生大概都是国小程度而已，你知道吗？国小就要背负台湾 GDP， 台积电，他们真的知道里面是什么东西吗？他们每天早自习长什么样子啊？他们，我以前念书有时候会偷看《宝岛少年》，他们不行哎，他们要看《经济日报》，你知道吗？我操，看最近半年，哇塞，台积电的股价下跌 20%， 看那我们这边补习不就被套牢了吗？旁边。旁边同学刚刚说：“你想好往上往出想嘛，是不是？联电跌35%哦，对对对，还好还好，你知道吧？我就觉得这边补习班很有兴趣，你知道，我这边边听边看他们到底在教什么。然后国小嘛，有时候那边朗读，他们在教一个英文字，叫什么 ？This is a book， 句子 ，This is a book。你知道这句话我小时候也学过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年32岁了，我一次都没用过。我到底要在什么情况下？”我一个人出国，到国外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，美国纽约时代广场，然后站在那边人来人往，说：“哎、欸，哎、欸、，This is a book。”啊不！我旁边人看在说他小这个人，然后就是 This is a book， 然后。然后就有人说：“哎，你有什么事吗？”他说 ：“This is a book， 什么 book 啊 ？The book。”我说：“你手上没有拿书啊 ？The book， book 在这里，你看不到吗 ？book。”然后说：“请问你是传教士吗？”然后就要讲我第二句英文，你知道 ？Fine， thank you and you。哦，真的是传教士，你知道吗？如果我只会这两句英文，在美国就有两个下场，要么就变流浪汉，然后就变邪教的教主，拿着一本书到处对人家鬼叫，你知道吗 ？This is the book, this is the book， 相信我的 book。然后过几天子，过一阵子啊，我跟你讲，我就上新闻了。我说，哎，美国纽约时代广场出现一名亚洲销售男子，成立邪教组织，叫做 This is the book。里面的教友只会讲几句话 ：This is the book, the book, book, fine, thank you and you。然后我以前的英文老师在，你知道，在台湾看到，哎、欸，这是我的学生哎、欸，阿秋啊，邪教 ，This is a book， 哇，没想到现在英文变得那么好，你知道吗？好，今天讲到这些，各位。